連接將軍澳市中心至日出康城一帶的將軍澳跨灣連接路預製高架橋組件運到本港。高架橋組件停放在將軍澳灣上，條橋在內地南通市生產，長200米，重10000公噸，相當於50架客機的重量。高架橋將會連接將軍澳藍田隧道出入口至市中心和港鐵康城站一帶，運房局預計明年完工，分流環保大道以及將軍澳市中心一帶的車輛。